怎么这么像？刚刚洗完澡，睡前洗。你过去都老大不小了，难道不知道女孩子洗完澡都是香的吗？过去什么？不说了。你笑什么？怎么伤的呀？这么好看。花言巧语。老实交代，过去是不是很多人追你？我哥在我们学校有好多徒弟，初中就放话了，不让人追，所以在学校敢跟我说话的男生都少。看来以后要好好感谢一下孟小多了。但是有一次，只有一次，莫名其妙的被训。我们班呢有一个留级生在校服后面写我的名字，我根本就不知道，就被老师叫去办公室，背着说我早恋，要我叫家长。我哥去了，我哥看着我们班大合影就说，不可能是这个人，我妹没什么好眼光，只喜欢长得帅。还好我长得还可以，不然真没有把我追到你。真自恋。